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爱骑车爱卖货的雪大爷。咱们有好些日子没讲过就是自行车相关知识的问题了，然后老是聊天节目了，大家有好多人都取更了，是不是？都不愿意看我了。然后咱们这回来一期就是系列的吧，就是我觉得之后有可能会做这种系列的，就是这回讲的是油压刹车系列问题，因为有很多小白，咱们有很多高手就不愿意看这段，所以第一段、第二段、第三段就是这样。咱们第一集要拍的是什么呢？就是说有很多车友他来阳片会异响，滋滋滋滋滋，刹车有声，像我这个一样，我大概其演示一下。然后呢，如何处理这个问题？很多车友都会遇到这种问题，对吧？今天咱们就处理这个问题。这个问题，这是第一段啊，就是怎么拆这个来棱片，然后怎么弄这个碟片，怎么弄干净这个来令片，这是第一段。然后第二段呢，咱们会讲这个卡钳鲍鱼的结构。然后大家都听说过油压车，你不能捏刹车，把轮子拆了之后，对吧？轮子拆了之后捏刹车，它会合上这卡钳，然后大家会撬它会碎，它碎了是什么样？然后大家都没看过，我给大家拍一个。然后最后呢，我都给它弄碎了，给它弄完了，就弄我自己的车。然后那就如何注油，所以来一个鲍鱼三部曲，所以这回就叫鲍鱼三部曲啊。然后咱们来第一段，第一小节，第一章是吧？如何拆卸来令片？来走着，来啊！咱们开始第一段，咱摄像师老打嗝，一会儿看看大家能不能听见。咱们第一段一定是看如何拆卸这个来令片，对吧？咱们摄像师拉近，看一眼这个结构啊。然后今天拆的是西马诺的鲍鱼，你甭管它是 DA 还是什么 UT， 反正拆卸方式都是这样的，很简单，基本原理所有牌子都一样。然后咱们把镜头拉到另外一边，看看山地车的苏联的，它基本上都是用六角啊或者十字去拧它，去松它，去拆卸它来令片。然后呢，一般来说不拆轮也能取下来，但是个别需要拆轮，所以一会儿我会拆轮。看见这是苏联的公路的，苏联公路车的，每个牌子都是不太一样的。但是呢，你可以看我的视频，大概其举一反三。我经常说举一反三。咱们第一步骤拆下轮，其实西马诺不用拆轮啊，但是我也同样是为了给大家演示方便，咱们就是家里有工具就可以把这轮拆下来。然后呢，摄像师再拉近，看一眼这儿啊。咱们有很多人去拧这颗螺丝，看见螺丝就要拧，对吧？很多人拧了这螺丝，然后说他拿不下来，拧不了了，因为这儿有一个卡扣，咱们一定要把销子拿掉。这销子是干嘛用的？就是说有可能你这个松了，但是卡扣跟这卡着，这螺丝就不会掉了。大家去检查一下，你这个卡扣是不是丢了？有可能是车店安装啊，或者自己他怎么弄掉了。然后咱们记住了啊，我徒弟来我这儿的时候，我就告诉他过，客户来了要修什么车，工具什么都往这盘里搁，到最后都会搁回去，都会装回去，就不会丢了。把拆了的东西往那一放，然后呢，去拆这颗螺丝，有六角的，有一字的，是吧？然后我这个是一字的，拧任何东西都一定要给它杵到底，去松动它。逆时针，基本上都是逆时针啊。咱们车友能拆的东西，拿下来了，来棱片很快就会下来了，拿手去拿去捏。来棱片就下来了。我们看刚才我这个声音非常大，对吧？我们看一眼我的来棱片是什么样啊？非常的黑，是吧？它拿下来之后，其实就这么个小东西，两个小玩意儿，就是这样。记住这个东西不要压变形了，你可以拉远一点镜头。这个东西不要拉变形了，因为它会撑开你这两个来棱片。其实来棱片就是这个刹车皮吧，可以当做原先咱们那种东西。然后一会儿我给大家演示如何处理这个刹车皮，有两种方式，一种特别极端，一种是我建议大家用的方式。来，大家看一眼啊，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我的美容纸啊，我擦脸用的，因为我脸上坑太多了，是吧？开玩笑的。砂纸啊，这是我徒弟带来的，都240目吧，大家这叫240目的砂纸，很简单，取下来之后就跟上面蹭。大家看看它现在是什么颜色，看得见吧？均匀的蹭就完事儿了，手推平点，别给它推斜了。
大家看我推的有点斜啊，给大家看一眼，上面就是已经露出这种颜色，底下大概还是黑的，对吧？为了给大家演示清楚点，是这样的，对吧？来一张这个，已经很干净了，但是它也跟原始的不一样。我拿一个新的给大家看一眼。咱们这边有新的来能片啊，我们看一眼新的来能片是什么样。是这样的，就是很多车友说为什么我一段时间就会有声儿，一会儿给大家说一下。这是新的来能片是这个颜色的，大家看我自己这个打磨了一段时间，打磨了几下，它也不会像这么干净，也存在会有响声。然后拉远一点，我大概说一下啊。是这样的，就是说我们骑在路上难免会压到水甩到碟片上一捏会让它变脏，有泥，地上的水一般都会有油进去了，把它沤脏了，沤透了的话，那你拿砂纸也打磨不干净，只能换，对吧？然后一般来说就是有灰尘它也会有声，或者就是说因为咱们这是油路嘛，油压刹车，它的密封性再好，不管怎么样它都会存在什么往外渗油，一定会有的，不可能不有。因为你们回头啊都是低头看看你们的刹车这个位置，你们自己去看，不是刚保养完的，一定是一摸一手油一手灰，对吗？大家看看我这个地方也都是，像这些东西附着在你的碟片上，附着在你这个来令片上，你觉得它能没有声吗？所以就是说刹车会有声。然后另外给大家看一个好玩的方式，就是有的朋友用这个方式去弄这个刹车了，去弄这个来令片了。然后另外一种方式啊，就是说烧透法啊，这个艾斯同学他们用过，就是拿火去烧它。我最早视频也说过，我烧它，烧完之后它没有那么耐磨了，因为一定会影响它的强度。就是咱们打磨半天，实在去除不了了，你又着急去骑，你买不了新的，你可以临时用一下这个方法，但是不是很建议。但是我自己的也烧过，它也没出现危险，大家看自己吧，各占50%，反正小危险吧，因为它有可能会碎掉，它磨损会比较快。这是一块来令片，客户实在是打磨不出来的，然后他需要换的，他就扔在我这儿了，然后给大家演示用火烧它，你们可以直接扔在煤气灶上，或者拿东西夹着它跟火上烧。然后这是喷枪是吧？这原先我干日料喷寿司什么的用过这东西，咱们来一起火烤来令片。我们看啊，摄像机可以拉近点，就我们烧一段时间之后，它有一些油沤进去的，刚才说那种油沤进去的，它会怎么着？它会就是说着一下火，然后你看它这个，它把里面烧出来很多小金属颗粒的物质。我再多烧它一会儿啊，大家看它着火了，它这里面一定是有油，所以着火了，对吧？拉近咱们看一下它啊，这来令片上面起了好多金属的小颗粒的东西，就是拿火烧出来了。实际上之前有这些金属的，它会延缓它的磨损，然后也会增加它的制动力，但是咱们已经把它磨出来了。一般像这种情况就起火了，千万不要拿水弄它，拿水淬火碎了是吧？大家看过那种断刀节目没有？我一般是自然晾干，或者我这喷枪一喷。像这种情况之后呢，我摸摸它烫不烫？哎，不太烫了，因为它是散热来令片是吧？来，大家看看啊，是这种效果了。然后呢，这会儿呢，我们再拿砂纸去打磨它。这会儿拿砂纸打磨它，明显就会感觉到什么？它没有之前那么耐磨了，使劲磨一磨能给它磨没了。基本上打磨完之后是这样。它现在不出声的几率是80%了吧，可以说是。来令片，我们处理来令片方法就这两种，给大家介绍完了。然后给大家看这个来令片处理完了，但是你的碟片一定会脏，对吗？碟片一定会脏，碟片上的脏怎么处理啊？来了一波广告啊，雪带清洗剂，之前卖了很久了，有机会跟 B 站单独来一期介绍我的清洗剂。如果没有我的清洗剂，你可以拿酒精去擦它啊，拿酒精，然后你用别的清洗剂也可以，但是你不是得用水洗吗？然后这会儿清理这个碟片啊，一定要用一块干净的布，纯的干净布，或者你有这种更好的布啊，都是可以的。无尘擦拭纸，我就用我这个布了，我这布这儿有上千块，用清洗剂或者酒精喷在上面，喷在布上面，或者你喷在碟片上，看你自己。
我们看一眼啊，这块布现在完全不用它了，我们还是用这个吧，用这个比较明显，我们可以看看这个碟片有多脏。刚才咱们看了碟片，实际上不是特别脏，是吧？视频看不出来效果，我真人实际上也看不出来它脏的效果。来，我们去撸它一圈啊。现在光擦它都是有声的，你想想我那刹车用起来，它能没声吗？是吧？两面擦，就是给它擦干净就可以。具体怎么擦，这就要看你们自己了。大家看这块布没有？已经脏成什么样了？非常的脏了啊！这就是刚才来龙片看着很干净，擦完之后还是那色儿。你想想，它上面是沾了多少油污了？它最后污染你的来龙片，让你的来龙片出声。接下来我们把它擦干净，自然晾干就可以。我这个清洗剂咱们开始下一步。下一步是什么呀？刚才咱们处理完碟片，处理完了这个来龙片了，然后咱们要装回咱们的来龙片。来龙片后面一定是有字儿的啊。我先把刚才那个烧透那个区分一下啊。咱们看一眼来龙片啊，它是分左右的 L 跟 R， 对吧？之前有赶上过客户一来，他那两边都是 L， 两边都是 R， 实际上装上它也没事了啊，它不分左右，但是这个鲨鱼鳍啊、散射鳍啊，好看的 L 跟L 跟 R 区分了，它会效果比较好看。然后咱们要开始往回装它了，往回装它是怎么个装法？咱们看一眼啊，咱们看一眼，这是来龙片，这是这个张力弹簧这种的一个卡扣性质的。它是这样可以卡在上面的，对吧？咱们看一眼。如果说你这个东西变形了，你可以拿手稍微掰掰它，这种造型的卡住。这期还是比较小白的啊，因为很多老手他一定会处理这个东西。分左右，对吧？一定要分好左右 ，L 跟 R，L 是左边，没错吧？咱们把它就是直接对应下去，直接插下去。西马诺很简单，对着插下去就完事儿了，对吧？现在装完了之后呢？咱们手里还剩两个东西，一个是这个贯穿的穿钉螺丝，还有一个这个卡扣。咱们要往回装它，往回装它呢，实际上什么呀？因为这东西插进去的时候啊，这等于要穿多少个孔啊？一个孔、俩孔、仨孔、四孔、5个孔，咱们要这样穿透过去，对吧？咱们要慢慢穿，不是很好穿进去啊。稍微尝试几遍就没有问题。慢慢找，慢慢捅进去。我这一下就捅进去了，因为我天天在干这件事儿。这个螺丝不用特别玩命去拧它啊，大概齐，上点劲儿。来，把这个销子给它卡上，让它不去掉。如果说螺丝松了，它这东西不会丢。然后装回轮组，然后就是测试有没有声呢啊。装轮组这就不演示了啊，来了啊！刚才把那段切过去了，然后现在看看我这样处理完之后它有没有声。我也是刚试啊。好了，刹车力回来了，也没有声了，齐活了啊。然后呢，最后嘱咐两句。嘱咐两句什么呀？就是说这期视频意义何在？意义何在？就是说有的车友他不会更换这来龙片，看那一眼这来龙片如何更换。然后有的车友说出现了噪音滋滋响，你们跟家也可以自己处理，不用来我这儿。然后呢，给大家看一眼那么多报废的来龙片啊，这儿有很多，就是建议大家2-3千公里一检查你的，这叫做什么来龙片？这东西就是刹车片、来龙片嘛。然后你的碟片，去拿手摸你的碟片，看看它有没有凹槽，有凹槽的代表你来龙片快废了，就是碟片快废了，因为它是铝外壳嘛，三明治的，不是铝的，它是钢外壳。铝内芯，西马诺是这样的啊。然后呢，来龙片2000公里一检查，有很多客户，因为我们大保养，很多时候会发现什么呀？就是你刹车的手感行程变得特别空了，一捏能捏到底了，有可能是你的来龙片磨没了，你一直在用，活塞推出来特别多了，这是下期要讲的东西。还有一个就是说来龙片磨没了，只剩这个钢片了，然后拿这个钢片去刹这个刹车的，我甚至都见过。这个碟片都已经磨得不成样了。所以说2000公里一检查，你们自己去看一眼你们的来龙片薄厚到底是什么样，非常薄，一定要赶快更换。赶快更换呢，一会儿就要给大家讲，就是说
如果说你要是塞进去一个新的来鳞片，你的厚度跟你之前磨损的不一样了，对吧？磨损的快磨没了，活塞已经顶出来了，那么我们要把活塞顶回去，顶回去要干嘛呀？咱们要看下一期视频。所以说看完这期视频，点赞3连，赶紧追更下一期视频。鲍鱼活塞那些事儿，齐活，咱下期节目见。